快又跑掉了。小美有没有什么话要说啊？小美没有什么话想说吗？会不会觉得很委屈啊？会觉得委屈吗？太近了啦，小心小心。你们觉得有什么要不要讲一下？小心小心。会不会觉得外界传闻有什么误解之方？我不理到其他新闻委屈到的地方，小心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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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心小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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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简单澄清一下呢，就是这里面就发现啊，因为他是在跳槽的吗？我可以讲几句吗？小心有墙，小心哦，小心，大哥小心，大哥小心，小心哦，左边有墙哦，左边有墙，小心，后面有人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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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楼梯，被说有不礼貌举动，会不会觉得很委屈？小心哦，左转了，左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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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心哦，小心哦。